穿查某旗帜，啊，我查某外家为华伫恁啊啦，啊，咱苏贞昌院长，啊，咱啊关心华旗驾站，同你苏贞昌院长现主席要选台北市啊，会得市长，当然啦，唔盲讲，互咱啊蔡英文旅游来对咱啊新北市哦，一个新的境界，新的幸福，新的快乐，啊，两位。最近这两天爆炸之下，为了一个里长的选举，幽灵人口，甲咱主席、三个台北会的主席、副主席，啊，我因囝代表，啊，我因囝要选了，因讲这里长现主席三个啊，洪提亚、洪进健，就是为了幽灵人口。那么各位，我请教，咱朱立伦换台北官啦，换恁个桃园县县长，来咱嘉山新北的市长，你这个主席设计是咱副会理，我甲各位报告。咱的保护有大家，明仔载来来查看，朱立伦有啥物副官哩？有啥困无？啊无困，唔盲讲，咱所有咱的警察单位一视同仁，国民党诶，还是搁是从啊白色诶恐怖，一个小小的旅长，幽灵人口，甲白仔囝三个，我即马饲啊，甲即马被放出来。那么我请教，咱的国民党诶朱立伦现主席，敢有带咱副官哩？咱明仔载来查，好无？小小里长，把咱主任点只歌，带着四位点只歌来中操。有些小小里长要转股幽灵人口，现主席啊，应酬甲二十几个，同少一万交保，同多四万交保。所有即摆已经二十几个已经啊交保啊。结果现主席、卢主席，因老伊伊个囝代表卢凤娇，包括因某女，以及因某女的里长吴帅玲、卢怡英。三个月小小的幽灵人口，甲即马过去啊，甲恁新的啊，甲有所还袂放出来。在了国民党诶，就傲步，为小小里长当用主任干只官，当落干只官落总操。那么我想你各位，咱为了竞选大家公平的起见，唔忙大家啊来查咱朱立伦，咱未来想要做新北市市长，是朱立伦，咱有带咱副部长来做咱的里面，来对咱三零八的里面，咱来明仔载好无？政治人物，我相信啊，阿顶啊，阿做过代表台湾甲国台，阿选过两届市长无条，也是用国民党诶拍诶后步，我买票甲我恭喜。那么阿顶啊，同款啊，未放弃，继续落行，相信啊，今日罗州所需要，除了讲咱个新北市需要有一个能力，需要一个合力、精力、统战诶旅游专员，要不要？我顶面有只讲，罗州社会福利做得袂歹，啊，毋过欠款的是啊，义文中心、社教馆个小鸡蛋。那么三零八有小鸡蛋，有社教馆。那么台北市有社教馆，啊，搁有啊，啊，咱小鸡蛋。结果罗州啊，每一边办活动，啊，搁啊，咱甲三零八招，啊，搁啊，甲苏宁个啊，光洁社招。所以我们讲，咱今日咱所有人家罗州啊，所敬个兄弟是我，大家拜托，甲蔡英文呐。支持动身，明天一定记住小鸡蛋，支持我，好不？三二立定，大家再合作。三二立定，大家合作。蔡英文如何啊？动身咱新北市市长，相信大家看会到。在种种的这条件上，比朱立伦较济。伊的政见较起码还无从我前面面，叫咱的政见白皮书已从我遮清楚。所以我讲，咱有明确的蔡英文条，有理由。